比特币反弹后要继续持有空单吗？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来看一下，我目前在 Bybit 上面依然持有昨天所开的那2张空单。你可以发现，目前我比特币有开着30万美金的空单仓位价值，那以太坊呢有5万美金的空单仓位，所以总和是35万。那我们会在下跌的过程当中呢，随着条件一步步满足，慢慢把仓位加满。那你可以发现，现在呢，随着比特币的反弹呢，利润已经减少了非常非常多了。不过我们现在呢，依然是有着2000多美金的利润了。那折合成台币的话呢，大概有很接近10万吧，或许很接近10万块。好，那如果你也对交易感兴趣的话呢，点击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美金，就会立即赠送你1000美金价值的比特币合约仓位。那 OKX 交易所呢，你只要 KYC 就可以获得10美金的赠金。然后你做任何一笔交易，就可以获得20美金的体验金。你可以先拿这些钱先去试试看，输了也没关系，因为这只是送的。好，那我们回到盘面上吧。我们先从比特币开始看起。那其实比特币呢，我会认为啊，现在比特币呢绝对是空头比较有优势的，好，虽然说我们的盘面呢，我认为没有争议，它依然在震荡。如果我们观察均线，或者说其他种比较客观这种辨别趋势的方法，我们都可以发现其实现在的趋势就是一下转多，一下转空，一下转多，一下转空。那如果我们观察图表呢，它就是在2万5到3万的位置附近的区间去做震荡嘛。你可以发现我们在这个形态上面呢，我们突破了之后，它并没有引起太大的上涨，那随即呢就迎来下跌了，它上涨非常无力。那这种突破呢，或者说突破失败我们就可以视为它算是一个比较偏空头的信号尤其呢，我们又都知道，通常呢，庄家它会在跌破之前呢，做一个假的反向的突破，去获取流动性。有了流动性之后呢，够多人追多，那这个时候燃料就够了，我们才有比较大的机会去下破。好，那我们从日线上呢，我们一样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在2万5支撑它的效果这个是我认为我们接下来最重要的事情因为我们接下来如果能出大行情的话，我相信跌破2万5，它肯定是大家都在期待的一个机会嘛。那你可以发现呢，我们现在我会认为其实支撑的效力呢已经有在变弱了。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我们现在如果说我们可以回流到2万5附近的话呢，如果这一次它又比前面的表现要更弱的话呢，那就很有可能它会提前下波。好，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我们这几次的反弹呢，它的确是有在变弱的迹象像比如说你可以看，我们第一次我们直接插针，下跌的时候插针，当然这绝对有可能是空头平仓所导致，绝对有可能，它不见得，或者说它真的比较难，是一个真实的买入的力量。但你可以看到后面呢，这个位置它又更弱了，它不是收针了，它是出现在下跌之后第二根再收回去，而且呢它的幅度呢也没有我们第一个要来的更大，反弹的幅度也没有第一个来的更大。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现在这个位置，如果说它是趴着支撑做运行的话呢，那我们就非常有可能下破。而且呢，如果说一个支撑它能被撑住的话，也就是如果我们最后2万5撑得住通常这个支撑呢，它都不会测试太多次，或者说它仅仅测试了1次至多2次，它就会进行比较大的反弹了。我们可以抓几个，比如说呢，你可以看我们前面这一段，它在一个非常健康的多头走势当中，至少我们以后验的角度，以事后来看，确实是这样子的。OK， 当然这是在我们知道结果的情况之下。那我们可以看其实我们在当时呢，这个位置它肯定是被大家视为是一个很重要的支撑嘛。那你可以看，我们测试1次没问题，2次，而且测试第2次的时候呢，它就引起了很激烈的这种反弹然后随后我们就引领了一波上涨。那2次嘛，对不对？而且我们随后是插了一根很长的，算是破底翻的这种行为。然后呢，我们到后续其实我们测试往下测试2万5这个位置呢，它也就是测试了，我认为可以算成是1次或1-2次这样子，1次或1-2次测试完之后呢，就往上反弹了，它随即就开始这种多头爆量的行为。那这个多头爆量出来呢，就毋庸置疑就胜负已分了。那其实以我们现在的情况呢，已经2次了，已经有连续2次的测试了。你可以发现1次、2次。那如果说我们这一次回来呢，又跟我会认为我们可以抓一个范例就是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我们当时呢，它也是测试了几次之后然后我们就趴着这个位置做运行了。你可以看测试1次插针没问题，第2次反弹。第3次趴着运行没有反弹的，无力的，然后我们就下破了。
那我会认为呢，我们这次如果说我们出现很雷同于、很类似于这里所走的行情的话呢，那我们就极有可能在接下来的行情就直接迎来下跌了。不过我们还需要时间做观察。那我个人会认为呢，我现在去布局一张空单来博弈接下来有可能，因为我们也要观察嘛，有可能跌破25000的机会的话，这确实是我认为这是以当前的盘面最好的交易方式，或者说我认为这是最好的布局啊。好，那以当前的盘面呢，我会认为27300这个位置它是不能再轻易回去的，因为等于我们在上面呢已经有一段被套牢的筹码了，然后我们在当前的下跌呢，我认为其实是 OK 的啦，缓跌也 OK， 但是缓跌呢，它有一个特性就是不能引起太大的反弹。如果缓跌没问题其实有时候缓跌呢，甚至会比这种快速的下跌要来得更健康，因为快速的下跌通常代表说已经跌得差不多了，跌完了，或者说我们快要迎来大的反弹，它才会急速的下跌。那缓跌呢，反而是可以跌得比较久、比较远的这种下跌当然，缓跌没问题但我们不能出现大的反弹。如果出现大的反弹的话，哇，那这个缓跌就会显得相当的危险。但现在我认为还可以的，我认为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或者是说呢，我们当前所产生比如说1小时、4小时级别的这种反弹呢，我认为绝对不足以影响到或者说威胁到我们看空的理由的。好，那我们切到4小时呢，我们可以发现当前呢，其实在4小时，它是连续经历过了多个互换我们就仔细观察我们这段下跌，它其实是不间断的进行对前面支撑的试探。比如说在这个位置有过支撑之后呢，好下跌，然后试探不过再下去，然后呢，我们就有点像走楼梯一样，它又走到了下一个层级。走到下一个层级之后呢，我们一样原本的支撑跌破之后呢，反弹测试不过变成阻力再下跌。那其实同理我们现在呢也在走一样的情况，它已经连续玩了3次了。原本的支撑反弹，然后下跌，然后我们再反弹。那当然了，以现在的情况来看呢，27000这个位置它就不能再被回去，不能再被重新站稳回去不然它就打破了这个下跌的规律了。那其实刚刚呢，或者说前几个小时我们在27000的位置的时候呢，我个人是有想过要不要加仓，但我个人就先不加仓了，因为我认为我现在的仓位其实是 OK 的。我会随着我们行情越来越确认，空头的势力呢越来越强的时候，越多信号出现的时候，那我再把这个仓位加大我相信等到我们这一波下跌呢，如果真能跌破25000的话，当时我会持有一个让我满意的仓位的。当然，仓位肯定是慢慢加上去的。好，那我们可以看呢，其实当前的反弹呢，我认为都还很弱啦，绝对不足以威胁到我们目前的上涨。好，那我们再把级别呢再切小一点点，再切小一点点切到1小时就好了。那1小时来看呢，它确实有一个小小的可能的 W 底。当然了，我们知道这个方法它比较简单，比较基础，也比较不精确，但我们还是可以测量一下的。就是如果说它突破的话呢，或许可以到27300的位置，可以测试一下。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坊吧。以太坊的话，其实走的呢跟比特币很像，只是以太坊它又更弱了。如果说接下来呢，哪一个币种能迎来比较大的下跌，或者说哪一个币种呢比较值得做空的话，我个人的回答呢绝对不变的，一定是以太坊。因为以太坊呢已经回来测试到我们前低的位置了，甚至昨天打出了新低。这什么意思如果我们回看到比特币有一点类似呢，比特币它在昨天呢创出了一个24700、24600、24500这样子的水准。为什么呢？你可以看我们比特币现在离25000呢，它还有一段距离的，它离我们反弹的起始点呢有一段距离的。但以太坊呢，你可以发现它就跌出了新低了。所以如果我们对比比特币，它已经来到了27600、27500左右的这种位置了。那以太坊呢，它肯定比较弱只是因为它在支撑之上，所以它现在会跌得稍微慢一点点。但如果说这个支撑被破了的话，那么接下来以太坊一定会跌得比比特币快所以我接下来很有可能会，如果说以太坊下破的话，我会把以太坊的仓位呢加仓，或者是我会考虑把仓位呢移到以太坊身上，取决于它下跌的时候的强弱程度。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